大家好，阿伦彩的生活又要给你开箱喽。今天要开箱的是一个啊，不需组装的一个军床哦，也是诺克、ok、的一个产品。好、啊，我们来看看吧。好，蛮大的一个箱子，因为它是不需要组装的，所以啊，比那种需要组装的一般的军床呢，体积来说会更大一些。但它的好处呢，就是更快速咯。好、哦。 它、啊、是叫做 XJC 零三户外折叠行军床、e J J, 哦，一九 HWJJ，所以诺克这是诺克比较早期吧，一九年的产品哦，是比较有一段历史了。货号呢是 n h 1九 X 零零三一横 C，哦，这个颜色呢是所谓的晚霞赤色。 哦，非常特别的一个颜色哦。好，它的这个军床的重量呢是六点三公斤哦，六点三公斤哦，所以它是比一般的啊军床来的更重一些。好的，我来打开家看看吧。好、哦，首先要谢谢这一位叫 My Rosa 的这一个网友借我做这个、看一个开箱哦。哦，一打开呢，看到吧，有一个塑料的袋子保护着这个军床。 先给大家看一下，嗯，这就是这个床的，这一个袋子哦，嗯，所以呢，就像啊，罗克一如既往的这样子的一个品质，它的这个袋子呢，啊，都是非常的厚实的，这个提袋呢是这种比较厚的提袋，哦，然后这是两头的拉链哦，非常顺滑，就打开来了。 这个、嗯、里面呢还有一个这个保护啊干燥剂，好，整个晕床的造型就是这样哦。附带它的整个组装的说明，不需要组装了，其实就把它打开来就能用了。非常不错的一个颜色哦。对，这一些边边角角呢都有这一个保护。 看到吗？真的是完全不需要组装哦。然后打开呢，啊，这里呢就是要把看到吗？啊，要把这一个边的一个环套呢，把它套到旁边的这一个铝盖四个角都需要套进去啊，然后就行喽、哦，完全没有组装。 那就把四个角的这一个啊，一个小小的一个布套布袋给套下去。好，最后一个步骤是什么呢？就是在下面这里看到吗？有一个这样子特别的一个把柄的装置，就是把它压下去，就可以把这个整个军床给撑开哦。所以总共是有三个角，所以就有三个这样子的一个卡。嗯，只要用力把它一压下去就好了。好。 然后就可以看一下这一个军床的表面就长这一个样咯看到吗？所谓的晚霞赤色是一个黑底，然后有一些这样子的一个条纹，嗯的一个装饰哦，嗯，所以其实黑底的这个布是加了一一片这样子的一个装饰的设计的一个条纹的布哦，啊，所以这里就变成一个双层布这样子的一个意思。 好，这一个军床呢，其实它有附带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收纳袋哦，哦，就是在床床尾的部分吧，这是，呃、啊，因为床头这里呢就有这个挪克的一个仿皮的一个标志。好，让我们来再看一下另外一侧，另外一侧什么呢？好、哦，这一个绑带是为了啊，在收纳的时候可以把整个军床捆绑起来的袋子。好，所以非常的简单，这就是挪克的这个。 军床喽，无需无需装装配的这样子的一个军床，好，当然是要试试躺在上面感觉一下吧。好，就让阿伦特来试试看吧。放了一个枕头哦，非常期待。上去的感觉还蛮舒服的、哦，蛮舒服的，它有一定的弹性，但是也不会凹陷下去。 我就感觉啊，阿伦彩对阿伦彩来说是蛮蛮不错的。嗯，其实渐渐阿伦彩也开始爱上军床了。相对来说呢，它更容易收纳。它容易收纳，呃，组装快速啊，而且它的面积也小，占的位置不多。哦，相对来说，呃，海绵床可能睡上去也蛮舒服，但是就是收纳起来啊，它的大小会比较大哦。 而且就有那个充气啊、抽气啊、捆绑啊这样一系列比较累的一个操作。相对来说，军床呢就这样打开，啊，就几乎马上就能躺了，大概真的不需要五分钟，因为像这种不需要组装的，真的非常方便。嗯嗯，所以呢这一款军床呢，我觉得是我非常推荐的，而且啊阿伦在也自己入手了一款。好。 但是呢，这一个算是这种比较呃呃，就是标准的这样子的一个宽度，大概是六十四个 cm，哦，就是比较属于啊、呃、标准型啊，并不是那种比较宽的军床，嗯，所以呢，可能体型比较大的人呢，啊、呃，可能会有一些局促啊。嗯，再试试看，其实躺上去呢，啊，你要做一个侧翻，其实我觉得还是行的啦。 平时在露营的时候，通常也不会睡得很舒服啊。但是这个军床，一人一个的话，其实也蛮爽的，嗯，还蛮不错的，嗯。好、哦，这个就是摩客的这个啊，不需折叠的这样子的一个军床嗯。 好，这里呢，给大家补充一下哦，嗯，这个军床呢，其实它是全铝的哦，哦，这一些杆呢都是铝制的哦，这就是刚才说的那个把柄，哦，要把它拆开来，大概是这样，的？我看一下，啊，就这样把它一推就行了，就是这样一推一拉，哦，这一个支架就可以把你的军床撑着啊，撑着就是紧绷绷的。 哦，总共有三只脚，嗯，感觉是非常厚实的这样子的一个脚，衔接处呢，啊，这些配件呢，哈、啊，都是金属的、哦，看起来都很结实的，嗯，而且脚都有这个塑料的一个脚套，哦，所以是三副脚架的这样子的一个卷床，嗯，这里呢就是它的那一个包覆的两层哦。嗯。 所以这种军床呢，如果配上一个睡袋呢，我感觉就是一个非常舒适、非常快捷、容易的这样子，在营地可以马上躺下去睡一下的这样子的一个军床哦。嗯，而且呢，这一个啊军床呢，其实它还有一个配件哦，就是有一个蛋卷桌面，嗯，就可以把它就直接把它变成一个很长的一个桌子。嗯，对。好，下次有机会的话再跟大家开箱。 因为目前没有入手这个东西，好、哦，这个就是罗克的军床哦，晚霞赤色，嗯，好，今天的这个开箱呢就做到这里哦。喜欢我的频道的话，记得订阅、留言、分享、点赞哦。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为你带来的这个露营用品的开箱。喜欢我的频道的话，记得订阅、留言、分享、点赞哦。非常漂亮，我觉得蛮有一个设计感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军床。 好，拜拜。